羞涩的表情，并没有太多太多的话语，可我已经意识到这段感情。我们一起坐在咖啡厅，我们一起吃你爱吃的冰淇淋，我们是对方最美的记忆。你挽着我的手臂，幸福地走在人群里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？以后的日子，我们一起相依。我会宠着你，我会纵容你，谁要欺负你？